一定会在乎等级高不高，油花多不多。今天就要来给大家好好的介绍一下。台湾最著名的牛肉进口来源有3个国家，分别是美国、澳洲以及日本。其中又以美国的进口最为大宗。2018年，美国牛肉的市占比率已经来到了40%，已经远远超过第2名的澳洲的28%。你可能会觉得这一大原因要感谢好事多的大力推广，这的确也是原因没有错啦。不过另外一个原因当然也是因为美国有著名的分级 Prime、Choice 以及 Select 这种分级制度。那到底要怎么样去替牛排分级呢？美国农业部它就是根据牛肉的第12根到第13根肋骨之间的肋眼肌，那上面的瘦肉跟油花的分布去当做它最重要的指标之一。美国牛一共分为8个等级，分别是 Prime、Choice、Select、Standard、Commercial、Utility、Cutter 以及 Canner 8个等级。哇，有够多的！消费者呢只能够在市面上买到前面5种分级的产品，最后3级呢最多只能够被拿来当做牛肉的加工品去使用。那其他的我们不谈，今天我们就重点放在 Prime、Choice 跟 Select 这3个等级上面。Prime 等级的牛肉是这3者之间油花分布最均匀跟最多的。那它非常适合拿来当做牛排以及烧烤的类型，而 Choice 等级的牛肉，它的油花分布就稍逊于 Prime 等级，所以如果是比较不嫩的那些部位呢，就比较不适合拿来当做牛排使用，比较适合拿去做慢煮这类的料理方式。最后 Select 就是这3者之间它的油花分布最少，然后瘦肉最多的分级。如果你想要吃到柔软多汁的肉质的话，那你在这 Select 这个等级上其实很难去找到了。但是它的优势呢，就是价格非常的经济实惠。各位如果想要做慢炖料理的话，其实选 Select 的肉质，然后花长时间的炖煮就没有问题了。从这边开始，让我逐渐打开各位的脑洞。其实美国牛肉它的 Prime 等级在日本的分级当中，仅仅只能够占到 A1 这个等级。什么？没错，就是这样。各位一定都听过日本和牛吧？它就是属于牛肉界的天菜等级，因为它的味道跟口感都是属于牛肉食物链当中最顶端的那个位置。这种油花非常丰富、口感非常特殊的完美物种呢，它的分级就会远远超过一般的牛只。日本它在替牛肉分级的时候，它会依照4个非常严格的标准去分级，分别是脂肪交杂、肉质组成、肉色以及脂肪色泽与品质4样严格标准去进行分级。很复杂，我知道，但是我们只要记住一项标准就可以，那就是脂肪交杂基准，也就是所谓的 BMS 就可以了。BMS 把油花分为12个等级，而当中你要取得最高级的12级呢，你的油花分布就必须要高于56.3%，这已经是肥肉比瘦肉还要高的比例了，真的很扯。日本 A5 等级的和牛，它就是在这4项标准当中都取得了最高分认证的顶级品。当然，随着 BMS 的等级越高，它的价格也会越来越高攀不起。日本最有名的牛排品牌，也就是人称3大和牛的松阪牛、神户牛以及米泽牛，这3种牛排呢，它们分别都只有 A4 跟 A5 等级而已哦。那从这张图你就可以看到，日本和牛跟美国牛肉的分级实在不是在同一个档次里竞争啊。好啦，讲到这边，我们该来聊聊澳洲牛肉。澳洲牛肉呢，它分为草饲以及谷饲2种。草饲牛它的特性呢，就是它是用天然牧草去养殖的，虽然对环境的影响比较小，然后也对牛只比较健康，但是它的油花分布就完全没办法跟谷饲的去做比较。所以为了要提升草饲牛的口感，有些澳洲牧场他们就会在养殖牛肉的后期改以谷饲的方式进食，那这样子呢，去培养牛肉的脂肪它的含量，让味道可以变得更好一点。没办法，有的时候就是得向现实低头，因为澳洲谷饲牛肉它最高等级就可以达到类似于美国 Choice 等级的牛肉。当然，美国跟澳洲他们都有引进和牛这个品种，然后跟自己既有的牛只进行交杂，然后培育新的品种。像是美国它就引进了和牛精子去跟安格斯牛进行配种，配种出了美国极黑和牛这种牛只，而它的分级则是 Silver、Black 以及 Gold 这3个分级。澳洲则同样是进口和牛的品种，然后培育出了他们自己的澳洲和牛。那分级呢，在民间则是有 M4 到 M12的等级区分，其中最高等级的 M12呢，它大概就可以拿来跟日本和牛 A5 等级的牛肉相提并论，脂肪分布的比例也占了50%以上。而在这所有和牛的种类当中，只有5%的和牛可以达到这样子的等级。好啦，在介绍完这么多牛肉的分级之后，各位下次在选购的时候，是不是更清楚自己应该要瞄准哪一个方向去选购了呢？